一转眼就要离开已经陪伴了三年的工作室，在这里花费了不少精力，也有了一点点成果，实现了我前些年许给大家的承诺，把便携越野卡丁车小批量产。接下来我要尽量从这里到新的地方无缝过渡，白天继续完成车友的作品，晚上分批装车运输各种物资。这里要感谢一下老樊，和我一起把设备稳妥地运送到新的工作室。新的地方环境更好，也更符合我心目中工作室的样子，就连厨房都是超大尺寸的。对我来说，这将是一个新的开始。